大家好，我是杰西，欢迎大家跟杰西一起收看。今天是9月1日的英文新闻，又是新的一个月的开始。好，首先我们今天要看到，今天是礼拜五，我们看一下比较轻松的新闻。好，A car driving with a boy in it was pulled over by police in Northwest Nebraska's biggest city。好，一台车，那这台车是什么样的车呢？Which drove, okay, with, 那这个变成是一个形容词缩写，好，你可以这样想，现在分词片语修饰这台车子，好，载着，哦，开着，载着有一头公牛布，in it，这个 it 指的就是这台车子里面，好，所以助词就是这台车，好，was pulled over，好，pull over 这个字我们常用来讲这个片语，常用来讲警察把你拦下来，好，就是 pull over，那是被拦，所以这边是过去式的被动。好，被谁呢？By police，被警察。好，在这个那布拉斯加州的最大的东北的城市。好，那个这个城市在哪里呢？我们来看一下地图，这是美国地图，对不对？好，Nebraska 就是在中部这边，中部这边的地方。好，然后这个车子载着一头牛，为什么会被拦下来呢？Don't worry, he didn't steer。你就觉得外国人真是很好笑。这个 he 指的是谁？就是那头牛，不要担心，那条牛没有开车，开车的不是牛，这不是废话吗？但是他们写新闻就这样，就有点趣味性。好，Norfolk Police Captain Chad Raymond said it didn't take long for officers to track down the modified Ford Crown Victoria sedan with a boy riding shotgun after a 911 call about it driving on the main highway. Entering the city of roughly 24,000 Wednesday morning，哦，这是 AP 美联社的新闻。好，这个 Norfolk 就是那个刚讲那个城市的这个警长，好，叫做这个 Chad Raymond said 说什么？后面是一个名词子句。好，这个 it 好就是没有花，it didn't take long，指的就是说，那这件事情它没有花很久的时间。什么事情呢？就是后面这个 it 通常是虚主词，所以你要找到 how to track down 那个 sedan 这样子。好，那没有花谁多久的时间，这个用 for 人这边加的是 for，好 for officer 没有花这些警官警察们很久的时间 to track down 就是追踪，哦，追踪到什么呢？这个受词就是这个 modified Ford Crown Victoria。Sedan 的话就是轿车，好，美式常常用这个字体就是像车子 car 一样啊，我们常用 sedan。好，这台福特的轿车，那这个 modified 的这个字呢，就是形容词，是改造过的，所以我们讲基因改造，那个改造也是用这个字。好，with a boy riding shotgun，好，有一台车子，好，有一头公牛，好，怎么样呢？那个 riding shotgun 的话，它可以是那个什么枪啊？散弹枪，可这边不是，在英文 shotgun 除了散弹枪之外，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副驾驶座，公牛坐在副驾驶座，好，你可以想象吗？好，等一下给大家看照片。After a 911 call，再一通这个我们中文是119啊，美国他们是911的电话，这个电话是怎么样呢？About it，有关于它。好，这台车子怎么样呢？Driving on the main highway。哦，这个 driving 这个后面现在分词修饰这台车子，开在这个主要的高速公路上。好，一样，这个 entering 也是修饰这个 it，也是现在分词修饰这个名词。它正要进入这个24,000人的城市，在礼拜三早上。好，大家来看一下，就是这样子。哦，这台福特改造过的车子呢，就是太空牛。难怪被打119，这警察当然马上就找到，这台车子也太明显了吧！哦，这样子居然载着这头牛，这人到底在想什么？哦，然后就被劝阻了，这样子。好，警察就把他拦下来，然后就把他劝阻，有没有 riding shotgun 这样子？这头公牛好乖哦，这牛的牛角好大哦。来看一下这边，其实呢，他的车子旁边有贴标签，好，就是。Best car entry，他们这个就是有参加一个，那美国中部的话比较多那种牧牛的，所以呢就有很多那种 rodeo，还有那种 parade，就是一个
叫什么游行，那种游行，然后他才刚参加过一个游行，然后他是很合格的载那用大车载那个牛去，因为牛他们有需要特度的车子，那就不知道为什么回来的时候他就突然想这样子载，然后呢就被人家报警了，实在是有点好笑。那我觉得开车不是那头牛写新闻的也很好笑。我们再看一次 ，A car driving with a boar in it was pulled over by police in Northwest Nebraska's biggest city. Don't worry, he didn't steer. 你说 he 不是人吗？不是，是牛啊、哦。这边拟人化。North Fork Police Captain Chad Raymond said it didn't take long for officers to track down the modified Ford Crown Victoria sedan with a boar riding shotgun after a 911 call about it driving on the main highway, entering the city of roughly 24,000 Wednesday morning. 哦，这是 AP 的新闻。我今天用这个麦克风，不知道有没有声音比较清楚一点，大家可以跟我讲一下。好，那牛很多种，来帮大家介绍一下。第一个 boar， 好 ，boar 就是刚刚看到，这是一头公牛。好，一般我们讲 cow， 以前在教小朋友的时候，学生最喜欢讲这个字，就像我们在骂的那个 cow 一样。好 ，cow 一般指的是母牛跟乳牛。好 ，ox 的话 ，p 是种称，那常会指的是阉割过的公牛。好，那 calf 是什么呢？小牛，它有那个小腿肚的意思，那这边指的是小牛。那 buffalo 我们之前有看到那个水牛、野牛啊，都可以叫 buffalo。好，第二个 pull over， 好 ，pull over 这个字，常常会看到，有时候警察那个哔哔哔 pull over， 好啊，所以这个要记一下。好 ，Nebraska 知道一下就好，内布拉斯加州。好 ，steer 就是那个驾驶，指的就是那个方向盘 steer。哦，这个字也蛮常见的。好，这边 CAPT 啊，一点这常是缩写，指的是 captain。哦 ，captain 队长，这边警察队长应该就是那边的警长吧。好，那 captain 这个字可以在飞机上。好，是谁？是那个开飞机的，然后船上就是船长的意思。好 ，track 的话，动词追踪。好 ，modify 形容词改造过的，动词是 modify，fy。好 ，sedan 就是轿车。好 ，shotgun 副驾驶的位置，这个其实假如你有看过美剧啊，或者是电影的话，好，他们常常呢，比方说有几个小孩子，对不对？然后或者说你跟朋友出去，好，那朋友只有开一台车，大家是都想坐副驾驶座，所以就谁先喊 shotgun， 好，先喊 shotgun 的那个人就可以抢得这个位置。好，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你可以看一下美剧的时候，下次注意一下他们会这样子喊。好 ，roughly 副词，大约多少？哎，另外一个是比较沉重点，这个大家讲话要小心。不过我们还好，台湾，台湾最近也是，不过没有那个沙烏地阿拉伯那么严重，你的推文不能乱发、哦、台湾现在蛮，其实我们蛮自由的，我们就是 free speech 就可以讲任何话、大家来看一下在沙烏地阿拉伯讲错话发错文会有什么后果。 A retired teacher in Saudi Arabia was recently sentenced to death for his tweets criticizing the country's leadership to his handful of followers.According to rights advocates and his family， 这是美国 NPR 的新闻。有个退休的老师，这是主持在沙烏地阿拉伯。好，这是过去的被动。最近 recently was sentenced to death， 被判死刑了。为什么被判死刑？因为他的 tweets 就是推文。好，以前推特，现在 X。好，这个推文是怎么样的推文呢？这后面现在分词修饰这个推文，批评 criticizing 好 the country's leadership 批评他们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的 领导人物，就是像台湾民人批评总统、批评党派这样子。好 ，to his handful of followers， hand 的话就是手，对不对 ？handful 你想看你手能抓几个？好，所以非常少数的追踪者，就是追随他追踪者这样子。哦，根据 rights advocates 这边应该指的是人权 ，right 本来不是右边吗？但是他有权利的意思，那这边指的是人权的拥护者，叫做 advocates， 跟他的家人。哎，然后呢？哦，对了，要跟大家讲，最近杰西开始用 Bard。哦，昨天因为不知道可以用，就是昨天那个对，是谁 ？Google。就 send email， 半夜的时候收到 Google 的 email 说，哎，你可以用我们这个 Bard 就来用了，就发现，哎，其实它翻译呢会翻的比 ChatGPT 还好。不过呢 ，Bard 的这个呢，你看讲到这个人权的这个翻译啊，这个句子它没有办法翻，它没有办法翻，我真的不知道是为什么。好，就是有关这种，我觉得他们好像不太敢去批评沙烏地阿拉伯，是还是知道到底这个句子，他说他没有那个能力去帮我，好，他就是翻译成中文这样子而已。那大家看一下这个
ChatGPT 就可以翻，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我觉得 Bard 翻译的比较好啊，大家可以两个都试着用用看。好，回来我们再看一次，看单字。A retired teacher in Saudi Arabia was recently sentenced to death for his tweets criticizing the country's leadership to his handful of followers, according to rights advocates and his family. 好 ，retired 这个字是形容词，退休的。好，记得我们常说哦 ，I am retired， 我没有 ，I'm retired 就是我是退休的。好，我们常常你说为什么不用过去式也可以，但是我们会说哦 ，I retired 10 years ago， now I'm retired， 有点像 married 形容词的用法，稍微记一下。好 ，Saudi Arabia，Saudi Arabia 就是沙烏地阿拉伯。好 ，sentence 句子，哎不对，这边当动词是判刑。好 ，criticize 批评啊 ，leadership 就是领导的阶层 ，handful 刚刚有讲了少数一把。好 ，follower 就是追踪者，比方说杰西在。就是对，就是你知道 YouTube 什么都会有 follower， 这个大家知道 rights 啊，权利、人权 ；advocate 的话就是拥护者。好，东西可以随便乱吃话，不要随便乱说，不然蛮危险的。这样子，好的，今天的新闻，今天是礼拜五，明天要休息了。好，所以呢，谢谢大家宝贵的时间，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新闻。今天没有空没关系，下次看也可以。我们下次见，拜拜。